世人皆爱财，却不知财从哪里来。佛告诉我们，财在我们的命里，命里没有财，就算有金银珠宝在眼前，也无法得到。倘若得到了命里没有的财，那么灾祸迟早降临。假如你命里有福报，走到哪里都会有福报。命中时钱，难求百金。古语有云，一饮一啄，莫非前定，皆有来因。凡事必有因果，你命中有多少财富，那都是有定数的。命里面有的丢都丢不掉，命里没有的求也求不来，而且得到的还有时节因缘。有人年轻的时候发达，有人中年时发达，有些人呢直到晚年才发达。时节因缘各个人不一样，所以不要怕一时的穷困。古时候有位冯员外，家中有两个女儿，是双胞胎。大女儿名叫玉佩，长相端庄，性情温和，喜爱绣鸳鸯。到了该出嫁的年纪，被许配给了张家公子。小女儿玉玲机灵聪慧，一双巧嘴，也很讨人喜欢。后来家中来了一位老禅师，老禅师为两位千金算了一下今后的运气。他一见玉佩就连连称赞，说他命中富贵，将来能当诰命夫人。玉玲一听，连忙问自己的运道。老禅师笑了笑，这二小姐呀是八分仓的运道，自然也是不愁吃穿，只是太过伶俐，恐怕会招来祸患呐。玉玲一听，这不就是命里八分米，走遍天下不满仓的意思吗？心里是愤愤不平，凭什么姐姐命里多财，而自己就只有八分米呢？一次偶然，玉玲不小心将姐姐推下河，就代替姐姐嫁给了张公子。婚后张公子对她也是疼爱有加，经常带着她参加官员们和家眷的聚会。在一次聚会当中，她恍然间看到了死去的姐姐，以为是姐姐回来向她索命，便吓得发疯了。原来呀，她的姐姐落水后并没死掉，被人救了上来。救姐姐的便是当朝的刘翰林。姐姐获救后失去记忆，但是仍然善良贤淑，刘翰林便娶了姐姐为妻，成为翰林夫人。那日妹妹看见的正是失去记忆的姐姐。机关算尽太聪明，反招来灾祸。姐姐虽然落水，仍然是千金的命，而妹妹强求占有姐姐的运道，反而疯癫受苦。这真是命中时钱，难求百金呐。每个人都有一定的路命，就是一生当中你有多少财富，有多少收入，都是命中注定的。命里没有的贪不到，命里没有的得到了，便不是灾就是祸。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财富不是强求来的，而是自己积累德行种来的。不义之财，易得难守。佛说人有万算，天则一算，钱财经不起算计，财物各有其主，不义之财千万不可取，得到之后一定有灾难，没有好处。佛经里说，贪欲不义之财者，死后必当饿死鬼。用不正当的手段得到的钱财，会带来意想不到的灾难，有可能会生病，把你得来的钱全都花光，还有可能天降横祸，说不定命都送掉了。有这样的一个故事，有一个人走路捡到了十吊钱，一路上十分的高兴，笑了很久，见到谁都笑。他开心的是自己不费一点力气就得到了十吊钱，仅仅一个弯腰就捡了个大便宜。他没有告诉家里人，别人问的他也不说，只是笑。后来笑着笑着，这下巴就掉下来了，家人给他请医生来看病。
看了一次花了一吊钱，还是一直笑没治好，直到又连续看了九次，十吊钱花光之后他才好了起来。有道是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不义之财不可取。老祖宗告诉我们，不义之财不要去食，也不要去贪。虽然十吊钱的故事大家会认为是古人编造的荒诞小故事，但是现实生活中不乏有人用不正当的手段来夺取不义之财，如果财富的来路不如法，就会自食其果。很多人从富豪变成阶下囚，就是因为用缺德的方法赚钱。当今社会这样的事儿屡见不鲜。大学中说，祸备而入者亦备而出，凶财凶入必定凶出。财货是以不好的不正当的方式获得的，也一定会以不好的方式败散掉，这是一定的规律。如果起心动念都是侵占别人的财物，总是做损人利己的事情，就会种下恶因，一旦福报享尽，这恶报必定现前。人人都想要财富，那么财富到底从哪里来呢？佛经教我们，财布施得财富，财施是因，财富是果报，人间有舍才会有得。懂得了这个因果，你才会得到你想要的财富名誉。大学也说，德者本也，财者位也，德行是根本，财富名声地位都是枝叶花果，厚德才能载物，种下财富的因才会结财富的果。财不施得财富，积厚德才能得富贵。在古印度有一位名叫善师的长者，家境优渥，乐善好施，他一生中七次散尽家财，全部布施给孤独的人，人们十分的敬佩他，称他为给孤独长者。后来他为了给佛陀建精舍，用金砖铺地倾尽家财，他的一生越布施越富有，最后成为了当地的首富。布施越多，财富就越大，谁愿意舍出自己的财富，便能得到全世界财富的回馈。现在大家拜的财神范蠡也是三次散尽家财布施穷人，但每次都能重新起家。比尔盖茨捐献了90%的财富，巴菲特捐献了92%的财富，李嘉诚捐献了70%的财富。后汉书有这样一句话，天下皆知取之为取，而莫知与之为取。天下人都明白拿到手的东西是自己的，却不知道付出的给予才是真正的得到。命里的钱都是有定数的，富人之所以富贵是因为往昔做过布施，穷人之所以贫穷是因为没有布施积福。布施如田地，有田地才能有收成，有布施的种子在将来才能开花结果。愿我们每个人都心存正念，以恭敬之心布施，都必然能广种福田，受用无尽。